谢谢大家又一年的支持和陪伴 ，Lisa 在这里祝大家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年末来想开个视频片来回答一下一个粉丝向我提出的问题。这个粉丝啊，他问我九榆树和金丝雀码头到底哪个地段更值得买？九榆树啊，其实一直都是拿来和金丝雀码头做比较的一个地段，它们的单价接近，发展路线也类似。今天啊，我们就来深入浅出的分析一下这两个地块的比较。金丝雀码头重建于1980年代。高耸入园的办公楼建起，交通站点的新建与升级，基础设施的全方位打造，目前啊区域已经几经成熟。而九榆树板块的重建计划始于2002年，与金丝雀码头当年的重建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。交通站点的新建，住宅办公楼的兴起，商场娱乐场所使馆的入驻，无论是规模还是雄心，都让金丝雀码头黯然失色。两个板块都有着相似的发展路径。从面积上看，金丝雀码头占地39.2万平方米，九榆树占地227万平方米。从地理位置上看，九榆树就地处伦敦的心脏位置。九榆树的优质条件使其看似风光无两，潜力无限。数据显示啊，九榆树板块在过去12个月的平均成交价格在80.5万镑，而金丝雀码头则为84.5万镑。要知道，1985年金丝雀码头一套2居室的平均售价为4万英镑，而类似的公寓在现在售价约为50万英镑。也就是说，在过去的28年间，金丝雀码头的房价增长率为9.44%，远高于伦敦6.82%的整体增长率，也远甩开全英的5.86%的增长率。而在过去10年间，九榆树板块一套2居室的均价从65万镑涨至如今的85万镑。我们假设九榆树金丝雀码头有一样的发展条件，到2043年，九榆树一套85万英镑的房子可能市值1065万英镑。此外，政府、地方议会、开发商、企业和许许多多其他的利益相关者都在不断推进区域的发展，也使得九榆树等地的表现显然优于伦敦其他地区。我们有理由相信，金丝雀码头惊人的上涨是可以复制到九榆树板块的。好了，今天 Lisa 说房就和大家聊到这里啦。Lisa 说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辣海英国的上海人，also 关注我。